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林默的大岛日记。上次呢说到我喜欢看电影，那今天呢我也想模拟一下我自己的电影梦啊。我好像看到了我的春联儿，好好看，过年的时候画的。现在开始呢，我要收拾一下自己的行囊，觉得我的脖子空空的，这个包包上面的。哇，这个项链真的好好看啊！在路上的时候会非常的无聊。帽子，今天我的发型可能会随时的切换。Magic 帽子，带一点钱啊，带一点钱。缺少一件非常灵魂的衣服，就在这儿。哇哦，走吧。车他妈的，我还缺一辆车。OK。我的这个公路大片呢，今天就要，哇，这个树好大啊！说到公路电影开个转弯灯偶然间看到过一部叫做《绿皮书》的一部电影，对这个公路大片呢，感觉好神奇啊！就说哇，原来还有这样的电影的存在。Stop， 等一下，我之前考大学的时候，顺带考了一个导演系，还考得还不错，考到30。然后呢，走吧，进隧道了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没有考上嘛，所以呢又想圆这个梦想。今天的大岛日记上演一部超级大片，叫做《这条公路你怕了吗》。哇，好大的风啊！哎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刚才这件衣服它飘到了我价值100万的车上，我就觉得这件衣服肯定是某位高人的吧。这个绣花应该是你的。既然都飘到我的车上的话，今天作为一个导演来说的，我想找你拍一部电影。很荣幸。这是我的另外一个演员。我觉得今天作为导演的你也要演一段。哎呀，太帅了！穿上这个真是太帅，挺把把的。3、2、1 ，Action！ 麻烦让你想。没有关系，没事，只是凡人。发胶可以定型一切，但无法定义我。很无语哎，这个广告。叫我干嘛？可以跳的就是特别入迷，就这样转圈。这不行，有点疯。可以了，有这种动势就可以了。现在我帮你演一个，不好意思，不行，再浮夸一点。你看过《竞走》吗？你可以，你就这么。不行，我是导演，你这个演员怎么能够违背？开除怎么着的演员？我可是要发我的哦。导演生气了怎么办？先这样，你先按照你的演，然后你再演一下我这个版本，我回去再考虑一下。喂，这种低端的错误，下次就不要再犯。很痞累我们的行程哎。是啊，导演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发型可以定型一切。发胶，导演。哦。发型。这是什么？到了食堂，好饿呀！开车真的是很累。多少钱啊？不用找了，豪车啊！好像要看见大，哎，
大海。哦，踩个刹车，果然可以适合当一下我的演员。哇！哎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一个导演，然后需要你来做我的演员。哎，你听不懂吗 ？No, it's okay, it's okay. I can speak English. I'm a director. 你听不懂吗？没得关系的，我可以说重庆话噻。重庆话你听懂不？我是一个导演，你看没有？我的笑脸很好看。现在7点钟，现在2点钟 ，OK， 没有关系。我觉得我家里面炖的那个洋芋还没有炖好，没有关系。你懂我的意思吗？你懂不懂？懂不懂？做演员啊，对，做演员。变有名，我就是真的有钱人。啊，对，会变有钱的。太棒了！哦，原来你只是一个穿得很浮夸的假装有钱的路人哦。Do you like it? I like it。魔法学院哪家强？创造营2021，黄忠王。咋了？打车，打车来了啊！主唱跑了，主唱跑了！我给他你们的主唱吗？我那么密。来不及解释了，上车。我们是黑眼圈乐队。我看到一张笑脸，发现我的相机它不见我眼前，一眼就看穿你的笑脸。你的我的，你的你的我的，你的我的，你的你的我的，这个东西是谁的？你的我的，你的你的我的，你的我的，你的你的我的，这个东西是谁的？眼影可以遮盖黑眼圈，但无法遮盖我的个性。我会开我的车，开过来之后，你们就在那儿哭。这一趴我们是要致敬经典皇后乐队，你们在那儿哭，对，就你这样哭，就你这样哭，对，哭得很假的，哭得对。这个皇后乐队当时片段是一样的，就我说，那我可以当你们的主唱吗？ Our lead singer just quit. What about me? 就这。你别晃黑眼圈了。 3、2、1，不齐，再来一遍。3、2、1，打开身体。哎，对，很艺术的。然后把脚架打开，然后再躺下去，趴在地上。我们只玩艺术，然后往前走，把头放在这上面。好，行 ，OK， 好过。其实来到创造营呢，就是为了发现更好的自己，为自己打广告。那今天的导演呢，其实我也是当得非常的开心，有一点点的不太舍得啊。这棵大树好大呀！今天的这个大导游记呢，到这个地方就要结束了，睡觉了。Good night, everybody. 哇，这个树好大，长得。哎呀，对不起啊！我给他你们的主唱吗？I'm a director， 你听不懂吗？没得关系的，我可以说重庆话。